上一期视频，我跟大家分享了如何透过饮食横甩掉内脏脂肪。可从这历史性胜利的照片里，我赫然发现自己只不过从苹果型肥胖转变成了梨形肥胖。这是怎么个回事儿啊？那大家就跟我一起用饮食来榨干下半身的顽固脂肪。大家好，我是带你们为自己量身定制科学减脂餐的健身教练莫妮卡。理论上来说，让我们散发女性魅力的雌激素分泌过量是导致下半身过度囤积脂肪的罪魁祸首。所以我的首要任务是尽可能从饮食上排除掉那些会刺激雌激素分泌的因素。首先，我会尽量的选用有机食材，因为现在许多农药、杀虫剂的残留物都会造成雌激素失调，导致下半身过度囤积脂肪。所以我特别羡慕像李子柒和滇西小哥那类博主，他们有着得天独厚的条件，可轻松实现有机自由。其次，要避免过量饮酒，因为喝酒之后，人体会专注于先代谢酒精，这会导致燃烧脂肪的效率降低，容易让脂肪囤积在下半身。在保证这两个前提之下，调整饮食，少油、少盐、低碳水、高蛋白。首先，我会尽量以多糖类碳水化合物为主，如全谷类、豆类、根茎类蔬菜等。再加上我是个久坐族，所以碳水的比例可降低至50%。其次，以橄榄油、牛油果、坚果、鱼油等这类不饱和脂肪酸为首选，并且还要控制饱和脂肪酸的摄入量小于等于10%，比如奶制品、椰子油和动物油脂等。就拿此份食谱为例，2克的饱和脂肪酸仅占这份食谱总热量的3.3%。此外，还应避免摄入反式脂肪。减重期间，脂肪摄入比例建议降低至20%。值得注意的是，有些人减脂期间一味只吃水煮菜的话，油脂的摄入比例很大程度会低于20%。但对于像我这种荷尔蒙本来就失调和便秘的人来说，油脂摄入不足只会让减肥变得雪上加霜。再者，我会尽量选择优质蛋白质，如虾、鱼类、瘦肉等。对于普通人的蛋白质，参考摄入热量为总热量的10%至15%。但对于想要减肥的我是不够的，所以在小于等于每公斤体重2克的最高耐受范围内，将比例调高至30%。至于减少盐的摄入，是因为大量的钠会造成水肿。但对于我这种重口味的吃货来说，提高钾的摄入比降低钠的摄入更可行，所以我选钾含量高的蔬菜，这就是我选用西葫芦的原因所在。想必有的宝宝会对我选用葡萄酒而产生疑问，你不是刚刚才强调饮酒会阻碍减肥的吗？没错，但那是建立在过量的基础上。从健康角度考量，正常人少量饮酒并不会提高健康风险。通常每日建议量，男性小于等于20克酒精，女性小于等于10克酒精。就拿我今天选用的 Moscato 葡萄酒为例，750毫升的酒精含量为7%，10克的话大概相当于142毫升。但我只用了25克来作为调味，它既不会干扰激素的分泌，又不会妨碍热量赤字。所以除了需要保持肌肉量的专业人士之外，普通减脂人群可放心食用。所有食材都称量准备就绪。值得注意的是，剥虾皮后记得从背部切开并取出虾线，由于剥皮后切成这样的圈。至于西葫芦，可用擦丝器擦成跟意大利面等长大小的形状。注意，脾胃虚寒的人不宜多吃。还有，不能吃辣的宝宝可以减少小辣椒的量至2克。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做吧。
装盘完成。值得注意的是，虽然荞麦意大利面有助于稳定血糖，但胃寒或者是有胃病的人群不宜食用。再者，以我过来人的经历，想要减掉顽固的皮下脂肪，单只靠饮食调整的话，短期内很难看到明显的效果。所以，想要快速见效的宝宝，可以搭配一些运动哦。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谢谢。